样子就会好生的给自己卡受不开嘛。我这样子真的就懂什么，就说我哦，俺们是八岁就会结婚啊，啊三岁岁就会结婚子啊。因为这样子好生的给自己就搞某个对象，你就讨论到哎亚咋年岁，哦结婚结婚子。古时候亚哈个对象，某本以上会结婚。哦，听讲，因为这样子。莫白记，莫白记。不是记，因为。都是你的定居。因为五岁岁就会财富自由，听讲你就会五岁岁的年轻过来。好嘞，好嘞，不会尴尬。好啦，不过呢，其实每下因为跟我说，你做学生的个时间，你跟念工就较合的，看个事情没冇按到。我说跟我说，真个冇上按到，没冇上到去隔壁了，有嘛该计费啊，做一做嘛该投入啊。跟我说就懂单纯，就想讲哦，跟爱懂爱己啊，爱咩懂爱心啊，爱追到结婚啊，工资啊，哎呦就懂幸福啊，就上到太简单嘞啦。嗯，真紧啊，就有上是你做学生的，望出沙飞，唔滴沙飞。险恶啊！嘿，到学生的时期了，指导讲二十八岁栋楼诶，我连下指导好多用上咧，真嘅。我知道呢，因为俺还忙二十八，有啦，你忙二十八岁你啦，忙也就五十岁，你不用来讲，你接下来讲。红包哦，还有，都俺五十岁，跟你接下来讲哈，老阿印子，老阿志。两三个想法咁有强用，完全冇强用啊！我顶下当后生嘅时间啊，就已经看清一只世界咧。哦，我懂钱，去赌个嘛，该懂定两个事情，就会赌到阿总顾就底下人心险恶。冇啦，我顶下后生嘅时就想讲啊，三十岁嘅时间至少要有一笔卡太条嘅钱，就是要存到第一桶金。你还有冇？爱嘞爱嘞，爱加油嘞！爱嘞爱嘞哈！嘿，等等包房包本来就拉。你要先结婚啊？对，俺给结巴嘿，假使俺都冇按太条给钱，给俺就三十岁结婚，然后搭那个红包进来，一会就差不多。做对啦，我啦，不过等五十岁嘅时间，俺希望做对财富自由，冇本钱按嘞刚数刚脚，哎，到时间俺就做对来做资助，没有上台上讲，加油！没有。我们在参加，是不是？哎，好命的呀！长青大神，好命的，露营太上高，嘿，坐得坐得，是太硬太上高吗？哎，没坐得，坐得，一只节目坐得对，哎，二十岁做到八十岁，重低太上高，啊，没有，露营大神高。你都不能真讲，刚刚跟阿英真讲讲哈，三十岁都一条太条的钱，我嘞没哈，进来看都都是姐，去搞会本人生命。哎，对啊，节目有人就会冷穷，我穷也可以呢。拜托，太去搞，太去。好嘞，好嘞，没有。二十八岁爱来结婚嘛，三十岁讲生意嚟嘛，跟你差唔多了。系啊，啊韩国仔嚟就会讲，我要买屋嘅，买一个茶嘅啊，吼，啊一个屋嘅就会讲，诶，叫种鬼料嘅啊，鬼山料嘅，料嘅屋啦，唔系啦，万买多啊，就系话我嘅。啊屋，啊茶就是叫茶用嘅嘛，你说诶要屋嘅要茶嘅啦，叫一下做得买吼，可能像系个纸扎的。做得买吃行茶啦。哦，系啦系啦，吃行茶要买都行，酸粥对。如果 U bike 比较快。如果我发现一下煮菜真嘢，他缝片，酸起来必告他酸内缝。哦，因为系当一路空力不卡，除非来后场菜场，我爱当一路地不卡。有数你懂好。有，因为资源地不卡，唔够咪抖音整存钱，都所谓你点唔够呢？感情去部分咯，一下就冇按厉害啦，佮体力呢咪冇按。体力。不是我来就想讲吼，给亚哈来真是就冇想要结婚呢。你搞有年纪了，全部都删掉都冇会搞啊。搞半年，太假底冇记，有一个命诶，有一个存好，很多搞有年纪唔忘。就会个，给他讲搞半年呢。错啊，搞半年都赌都办啥因啊？哇，都靠两百太好个呢。哎，不是，你要呛起，刚刚有一句话，苏总伊讲感情冇买厉害，冇厉害。身体感觉完全不像，你看你不看我没有路啊，因为半年完全都没有，没有心。不过还真是懂什么有声音呢，然后呢，人家他跟目标就是请那个演导哥的，然后还不是钱给，有声音。做得嘛？做得嘛？你干不做得啊？干啊！做得嘛？人买菜送饭。还穷人闹干，恁穷了是2.5倍。因为。
吼，冇办法讲黑，应该搞个扮演的，黑女吼，应该提的一吼，动物你跳啦，因为该朋友写到，该朋友走跳路，唔过天猫机按到啦，喊走的喊走的，喊搞传播卡个时间，咪为休息耍废，躺伫床上看戏，看啊搞游戏，也着咪袂，唔过该结婚该观念是到当够写个猫穷人，该是非常好结婚。费冲，费冲好结婚，嘛意思？因为结一白，天公爷长离婚，还有爷长结一白，还有爷么？你给做不离子嘞？哎呦，哎，你汉白跟搞牛羊的双倍，那个兴趣，我喜欢结婚。可以啦，走得。哎，其实俺所讲，太憨出几条毛。动案哦，佮条动情，佮阮去寻一只理由，阮自家有机会去听案安尼。像阿有同到个朋友啊，就会讲，哎哟，我要出国啦，我要准备考试啦，我说要他动无限哦，啊，规日嘞就伫咧温度要吐书，要吐无嘛个东西出来啊，啊，大摆我出机去那一片，佮就讲，哦，歹势哦，我要困书无办法哦，现讲，哎哟，叫我得要购买嘛个东西啊，啊，我要他无做生无钱，哎，用倒怪啊，我就忘记讲啊，佮唔记。伊冇钱，甚至说连冇钱，跟住做嘛，佮冇一起打个工啊，穿到个冷衣裳，佮伊兼工做事啊，佮就讲，哎呦，我一下我认真读书啦，我同讲未来吼，我家是真是靠到外国嘅好噶，吼去外国做嘛，佮穿太浅啦，你来搞到几好诶，那等等等等嘅，几下咧，完全都冇啊，喊你来准备考试，哎，闺女就问到几道位诶啊，我古上海就做讲一种，然后真是很严重呐，韩国按那个情形过来去喊人过后，完全冇变化，哎，我就讲，哎，佮按当年咧，你考试咩考唔出一只结果啦，韩国上出。你就留在台湾做事，穿一只条路就好了呀。太好咩？迄东好嘅好教啊！佮种个，哎呦，台湾吼苦命劳工啦，你伫台湾吼，佮辛苦咧呢，佮钱佮大呢，用诶用诶用诶。啊，讲台湾啊，做事嘅环境唔好啊。你今日讲系咩东北？诶，我做英国咩戏啦？诶，古上吼，按你个天王出啊，我做有一只特点，就讲。第一就是我出国去读书，第二来就是爸爸妈妈懂厉害，像我就是无资格，阿爸阿妈无善忙。我分享一届哦，就是我叔伯阿哥哦，伊完全就是天王出界最佳代表。我佮人家又算起来，又佮算系扮天王。嗯，怎么样讲咧？因为佮会出去做事，佮嘿，佮是接待我阿爸嘅发展啦，因为我阿爸咧还冇菜咧，啊佮。做事过后咧，转去福卡，因为人家大伯转去中下区，即时我看到，哎呦，啊，小巴阿公有冇咁健体咧？哦，结果佢就系穷到嘅溜达啊，大天堂，因为下来老大家住同啊，用胡同啊交流啊，所以就相信我迟到讲，佢就都难房间。所以我就想讲，其实咯，佮安样嘅生活嘅模式咯，未唔为要买错也唔错，因为佮自家感觉个松松啊，有轻松，有轻松，有轻松，动脑唔啦，他摆明咯，我叫我老鬼，我没就口那一种颜值竞争，因为因为两位糖，两位糖，因为，然后台下讲哦，偷偷爆料一下，佮够重的 C K 哦，佮本该鲜肉猎人萧亚轩对 Q 狗，对 Q 还萧亚轩对 Q 鸡哦。哎呀，还俺十八个个莫几千，哎呀，董石梦魇老祖宗，哎，超超超，哎，讲大话这种事情是家族遗传，最冤老李阿西莫买惯的啦。其实俺所讲，俺那个太猛出啦，其实几条就系太优秀嘞，太精嘞，系像俺主位有动到俺的太猛出嘅人啦吼，几条吃些神奇动好，动物特殊，哎呀，啊，古说嘞，人生地位无嘛个失败嘅经验嘛，古说几条就会讲讲讲，哎，假使俺要他做到唔好。给我勇敢啥？给俺就讲出来，冇会做好嘞。俺冇做就唔会有结果，冇结果就唔会分好还是唔好。唔会失败，唔会失败，冇错。啊，我冲来嘞，哦，俺姿势成绩就唔好，姿势就失败，姿势就失败。古说嘞，俺就做一丝丝嘞，就算成功嘞。无论用板做，就算好事嘞。古说应征鸦片好，本台是搞一个金句，好来，风行了一周。无论用板做，你就会做到比你的书好还卡好。古说勇敢一周，不管你怎么。你都会做得比你的数学还要好，所以勇敢去做。哎，跟俺穷世界是输好就懂了。哎呀，太勇敢了，那么暗懵哦，太懵出了。万一我犯错，可以骂个唔好啊。吃眼，吃眼，听懂好吗？
懂好，贵文妹懂好，爱情不好对不对？有赏，还赏功，有发财感。